第37题 ,37 题到38题是题组。阅读下列文章并且回答37到38题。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太空探索技术公司 SpaceX 昨29日公布雄心勃勃的计划，将于5年内运送货船至火星或月球，甚至在半小时内使用新型火箭将人们载运到地球各大城市，伦敦到纽约只要29分钟。执行长穆克斯克表示，如果我们能够以这种交通工具前往月球或火星，何不顺便飞往地球上其他城市？第37题是问，假设地球是一个完美的球体，已知地球半径约为6400公里， SpaceX 的目标在 0.5 小时内可以达到地球任意地点，如右图所示，火箭从甲地到乙地费时 0.5 小时，火箭的平均速度为多少？我们晓得平均速度的意思是要花多少时间走多大的位移，位移的是大小是从两地之间的直线距离，所以甲地到乙地的直线距离就是地球的直径，也就是半径的两倍，所以6400公里要乘以2，就是我手肘的位移的大小，而它花的时间是 0.5 小时，所以时间是 0.5 小时，所以上面呢是12800，下面是 0.5 小时，所以就变成25600，所以我们的速度呢要每个小时呢25600公里。因此第37题问我们说，火箭的平均速度至少为多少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C 25600每小时25600公里。